Come fuck，这个我知道。哎呀妈，这个我知道这个。我现在严重怀疑你这个逼你整天在学校你是没干好事啊？你整天在学校你是一点人事没有干的，你是没学好啊？我这发现你始终在跟欧美打交道啊，你啊。而且我发现怎么国产已经满足不了你了吗？现在你都升级成这样了吗你啊？我跟你说啊，作为一个过来人，资深的过来人，我跟你说，年轻人，且行且珍惜，且行且珍惜，不耽误咋的？这样没法学习，这样另外吃点毛。我也下直播了，我也下直播了，不啥了，再睡不着我得躺着去了。哎呀，别学了，几点了啊？明天再学，拜拜。